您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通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还有新闻的回顾，带大家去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再去关注的议题。让我们在看这些议题的时候，不是只有看热闹，还能够去看门道。我们有 YouTube 频道，有 Podcast 频道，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收听、收看。也当然也期待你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喽。您的捐款才是我们能不能够走得更远、走得更好，然后做更多深度报道以及更深刻的讨论的非常重要的动力。今天节目当中呢，要进入到我们Report Story 这个单元，就一样要邀请公库的记者来跟大家谈谈他在采访的一些新闻，以及在采访这些议题的心路历程哦。那我们知道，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其实过去提过蛮多有关于双语教育的议题哦。不过过去在谈双语教育的时候，大部分都谈到的是整个的这个双语教育的意义、目的等等的这些面向哦。那会不会排挤本土语言啊？会不会排挤就是学英文之后是不是变得更好等等哦？那但是其实双语教育回到一个现实的状况底下，就是如果是以英语教育也好，或者是不管是所谓的母语教育也好，那它都是面临到所谓的师资的问题。特别是我们的政府的政策是比较倾向于所谓的外语的教育，是外语的教育，就是所谓的国语、本国语跟其他的这个其他国家语言了。所以公库的记者洪玉珍呢，其实前一阵子就做了一个有关于我们这个外语教育教师的一个专题的报道。这个报道其实跟每一个人受教的权利虽然是一个老师的权益，可是跟每个人受教权益可能都有一些关系哦。那今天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公库的记者洪玉珍。玉珍你好。管老师好，以及各位灿烂时光会客室的观众朋友、听众朋友，大家好。好，谢谢玉珍来跟我们要分享这个外语教师的这个系列的专题哦。这是公库最近才上线，前一阵子上线的一个专题报道。说实在，我们的人力有限、资源有限，可是像 local 像洪玉珍，他其实都花了蛮多心力，愿意去做这个专题报道。实际上，我觉得是蛮赶的，而且蛮多东西是很深度、深刻的在做讨论哦。不过一开始还是先请local 来跟我们讲一下这个报道大体上来讲是一个什么样的内容。这一份报道的话，它其实是在记录一位就是外籍教师，然后他想要在台湾开英语课，可是却开不成。那他最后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做自己的一些权利的申诉？那在这整个过程里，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包括台湾的法律制定其实是有一些漏洞跟问题的。那这些老师他要怎么样被保护？还有他自己本身的专业，他是英语教育的专业哦，要怎么样被尊重？这就是我们整个报道里的一些核心要探讨的面向。也就是一个在台湾的英语教师，然后他事实上在教学的过程当中遇到了一些困难，那特别是他的劳动条件或是他的劳动权益，那他最后可能面临到还遇到一些官司上面的一些这样的一个争议跟问题哦。好，那这个待会洪玉珍会再跟我们做更详细的这个说明跟讨论。不过一开始我还是很好奇为什么洪玉珍你会去接触到这样一个案子呢？这个案子其实应该是说从就是我本身是吃货这件事开始。对，因为公库的办公室其实就是在高教工会的办公室里面这样。然后那时候高教工会就是有跟我们分享一个蜜月礼盒，然后一边吃的时候就一边说，我就说，这是不是某个会员啊，还是老师，就可能寄给你们的之类的，这样。对，然后他们就分享说，对，这个老师的案例是怎样。就其实我当下是很认真在吃饼干，然后没想到说，好像听到了一个有点奇怪的案例，这样。对，然后他们一边就是跟我分享，一边说，就是这案例真的太奇葩了，他居然是英语教育专业，可是在台湾不能当英语老师，只因为他本来的国家官方语言不是英语，这样。对，然后当下我只是觉得说，哪里怪怪的，就是可能也有埋下一个疑惑的种子。对，然后后续就想说，那不然我从工会这边去联系看看，然后看能不能找到这位当事人，然后去厘清这一个问题，这样。那后来有接触到这个英语的教师？有，就是透过工会的联系，因为这老师其实蛮信任工会的，对，然后所以我们就请工会这边帮我们联系，看他愿不愿意跟我们详述整个过程。对，所以老师也愿意跟你分享这样一个他自己的遭遇，就是
对，而且这老师他有一个特点是他的中文能力非常的好，所以我其实不用担心说有什么语言上的隔阂，而且他的应该说他中文能力是好到他可以自己去看一些法律的书面文件，所以他在解释上是非常有说服力，而且就是我们对谈或是采访上是没有太多阻挠。好，我们等一下也要再请你再详细的讲这个老师的一些遭遇到的一些事情呢。不过，我也许可以先告诉我们一个背景呢，就是说，为什么在台湾最近这几年开始出现了非常多的这种外籍的英语教师？那这些外籍的英语教师在台湾大概有多少人？然后他们的状况大概是怎么样？就是在台湾的话，我们可以发现说，像包括我们的一些幼稚园教育，然后甚至到补习班教育，还有我们的国小到大学的教育里面哦，其实都有很多这种外语老师的存在。那它一方面其实也包括说我们政策的推动嘛，就是大家希望政府希望我们的国民可以具有除了中文能力以外的第二外语能力，这样子。对，那包括大家可以知道，就是未来也有政府也想要推动的是所谓双语国家的双语政策。那这其实就是都会让这些外语教师他们有点像是被引进台湾去配合这些政策，然后做一些相关的教育工作，这样。对，那其实这些东西应该说，我觉得它在我们的生活周遭。就是到处都是哦，因为包括我们可能小时候补习啊，然后或者是你在学校里面，你去学校的语言中心上一些英语课啊，或是各类的第二外语课程，其实这些劳动力的来源都是这些外籍教师。对，那我们从国发会的一些统计资料可以来看一下哦，就是说。国发会在2013年的时候呢，他有去统计说，这些外籍人才他们分别在做了哪一些的不同职业的工作。那其中呢，学校教师的工作就是大概有2408人，就是2013年底的时候。对，那从整个各数据级来不看，同的学校就对了。对对对，他就是全部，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学校，对，统合起来，对，那它其实是一个逐渐成长的趋势，因为。在2022年的年底呢，其实这个人数就是已经飙到了7600多人了。哇，很多。对，那我们可能就是会好奇说，因为像我们的这个案件当事人，他其实是在大专院校里面担任外籍教师嘛，那到底这个大专院校外籍教师比例有多少？那我就去教育部查了一下，那发现说呢，大概就是101学年度的时候，整个外籍。教师在大专院校的情况大概是1102人，那到2011学年度的时候大概是1171人。其实从数据来看的话，大概平均每年就是1000人左右，差不多。对，所以这一个个案老师，他的名字叫安迪，他其实就算是这1000分之1的一个存在哦。所以他们到台湾任教，我们知道每个不同的学校、各级的学校都有一些聘任的制度哦。那事实上到大学教书可能也不是那么的容易哦。或者说其他的中小学，其实我们也看到很多的流浪教师。那这些外籍教师的这种聘任的方式，跟一般台湾的老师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外籍教师他跟台湾教师相比哦，他要在台湾任教啊，或者是被聘雇，他是走不同的程序，因为他就是完全是一个外籍人士。那像我们的这个个案安迪老师呢，他如果要在台湾任教，尤其又是大专院校的话，然后他任职的单位就是所谓的语言中心，那他要符合的法规呢，就是教育部他有制定一个管理办法，叫做各级学校申请外国教师聘雇许可及管理办法，那他要走这一套流程，然后让教育部去审核他的资格，那包括说，经过学校的一些人事的起聘程序，他才有办法就是在台湾持续任教，这样。那安迪老师为什么会来台湾呢？这其实说起来蛮奇妙的，就是，安迪老师他。他在访问的时候，他是有说他以前对于历史是很感兴趣的，对。然后那时候他就是看到那个有所谓亚洲四小龙的那一段历史，对，就是所谓台湾在应该说亚洲地区，在1960年到1990年代就是迅速发展的几个经济体。那当然这里面除了有韩国、新加坡跟香港之外，也包括台湾，对。所以他当时其实是觉得说，哎，好像台湾是一个就是蛮有趣的。
地方，而且他无法想象。然后他在就是大学的时候，他就申请了出国的算是一个研究的奖学金，然后他申请到美国的以及台湾的外交部奖学金这两项。对，然后我就也好奇啊，就说这样想想是不是其实去美国会比较好一点。但他说当年他在考量上是觉得说，因为自己已经会英文了，然后也是英语专业，所以如果去美国的话可能相较之下比较不有趣一点，所以他想要来台湾然后学另外一个语言。而且他就是看到可能有一些资料就显示啊，台湾是多元族群的一个海岛型国家之类的，所以他就是充满一个算是有向往吧，然后就是来台湾。对，你刚刚意思是说他不是美国人，就是他不是一个英语的国家，因为你刚刚讲说他会英文了，然后也会中文，所以他不是，他是哪里来的人呢？就是哪一个国家的人？他的国家我们可能必须要帮他移民，但是他其实应该说他母国的官方语言是法语，那因为一些历史的关系，所以其实他会的语言非常多种，就是英语啊、法语啊，然后甚至各个就是他能涉略的他几乎都会。所以看起来安迪老师是一个对台湾有一些些认识跟期待，然后也愿意来这里。特别你刚刚谈到他对历史有兴趣，然后这里也是一个多元文化的一个地方然后台湾过去的经济发展可能对很多国家的人来讲它可能是一个经济奇迹，所以也让他充满了一些这样的一个兴趣来到台湾。来到台湾看起来是符合他自己的一些想法，可是为什么他会最后到学校里面教书的时候居然会开始跟学校有这样的一些不愉快，甚至有这个所谓诉讼的这种一种关系呢？对，我觉得其实应该说安迪老师他选择来台湾之后他真的就是蛮努力的，因为从他的一些经历来看他花了大概7年的时间去学中文，然后甚至他去读一些商管学士，然后还读了教育相关的硕士学位。他等于我觉得以一个假设我是外国人，我去一个国家深耕7年，那也代表着我某种程度的认同，甚至我想要留下来工作。那安迪老师他其实也不意外，他就是7年的学习结束之后他就到我们文章中提到大业大学的语言中心去任教。那其实我觉得主要的话会有争，应该说他跟校方会有争议可能有两大层面一大层面是他在实际的工作上其实我觉得是有一点超过负担的，就是说我们可能以为他只是上英文课，但其实没有，他因为他中文很好，就像我前面说的，所以他要负责帮学校做很多行政工作。然后他身为这种我们所谓编制外的老师，变成如果你不做的话，明年要不要续聘可能会是一个压力。对，所以他其实反正他，我觉得他可能一开始也觉得我能力好，我帮学校没问题，然后反正学校如果可以保障我的工作权，那也 OK 这样。所以他做了很多事情，包括我刚刚讲到的帮学校做一些书简的文字翻译，然后合约的翻译，或者是例如说宿舍里面，因为宿舍可能有本国学生跟外国学生嘛，那他就需要去翻译一些宿舍的法规变成英文，然后让外国学生可以读得懂，类似这样。对，然后包括说学校如果要去招生宣传，他甚至也跑过一些招生宣传的活动，我自己是觉得蛮不可思议的。对，因为这个工作量其实非常大因为我们可以从他每周的上课时数来看就是说他合约里面呢其实有明定说他每周就是至少要上课就是18小时。18小时。对，每周。就是合约里面的规定，那比一般的大学老师是2倍。对，例如说一个教授他大概是8小时，然后助理教授是副教授是9小时，然后当然他会往上面，有可能会往上面升，因为他可能会像我可能都会教到11、12个小时，但是18个小时是一个很大的负担。那对，所以这个是一个从他的这个合约里面就已经明定要教到18个小时。对，就是他合约就是有明定他的一些授课时间，然后就是根据安迪他自己的描述，因为除了这18小时是在语言中心呢，可是有些专业的系所他会希望这些外语教师去协助，例如说观光系我可能希望有观光英文，或是传播系我希望有传播英文，类似这样。对，那他可能就会被找去支援，所以
总归来说的话，他每周其实上课时数我觉得更惊人，管老师听了可能会觉得超过了，就是他是到23到25个小时这么长。对，那其实这样一个我觉得算是多工又比较长工时的状况下，那当然学校能不能给予相对应的保障也是安迪老师注重的嘛。对，那可是在法规上呢，就是2018年教育部订定了这个各级学校管理办法之后，那它就变成说你外语中心的老师你只能教你母国的官方语言，这件事情它就变成学校拿来限制安迪老师开课的一个武器吗，或是手段，可以这么说。对。为什么会成为限制安迪老师开课的武器跟手段，就是说你的意思是说他母国的语言并不是英语嘛，那他就不要教英语就好了，那就去教其他的语言，那不是更省事吗？为什么会变成是限制他的手段呢？这反而符合法规啊。就是应该说他要回归到这个老师的专业，因为安迪老师他本身从就刚刚讲他从大学就是读英语专业出身，然后他其实一直是希望可以用英语专业去做一个教学这样的工作。对，所以我其实后来就是也有问他，应该说他在语言中心的时候，他后来就是也有开一些例如说基础法语啊，或是中级法语高级法语这样的课程。对，然后我就那时候就有问他说，其实你在跟学校起争议之前你就有开这样的课啦，那到底有何不可吗？看起来你好像也可以教一法语课这样。对，然后他就说其实当时呢就等于是学校的有一个法语外师要离开了，所以学校就想说那不然就是找安迪来有点像你来上个一两堂课看看，而且你等于是母国语言就是法语嘛，那学生有点是一个沉浸式学习可能效果会更好的情形。对，所以他我觉得他也是不排斥，只是说他不觉得那是他本来想要教的一个专业方向，因为那个准备的课程跟领域是完全不一样的，他等于要从头开始。所以我不太理解的地方是说，学校就是说他为什么会成为一个威胁，说你只能够去教你的按照法规回到你的母国的语言去教，那他要同时去兼其他的这个英语的课程吗？或者其他行政的这样的工作吗？或者是说对学校来讲，那我们就合法啊，合法之后才不会出问题啊，那如果我让你去教不是你的语言的本身的话，那他其实就不合法，那对学校来讲那可能也会是一个困扰，不是吗？对，就是如果我们从法规上来看的话，应该说追根究底是这一个法规它的制定上是有问题的，那就变成学校它要遵循这个法规，它必须要求老师这么做，不然学校自己会违法。对，那其实比较奇妙的是说，这个发生的时间点并不是修法的那一年就发生，而是在修法之后呢，安迪老师他等于就是每年都要换合约嘛，那换合约的时候他发现学校的合约条件有一点改变，甚至对外籍教师有点不利，所以他等于是那个比较开始要发声的人，他开始想要跟学校去沟通跟讨论。那我觉得某种程度他也算是一个眼中钉吧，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对合约没问题的话，那搞不好学校可能不会用这条法规来针对你，可是因为你今天一直对劳动条件有疑义，所以学校也顺势就是用这个法规要求说那你以后都不能开英语课了，你就是只能开法语课。那我觉得开课这件事是可能好，我们刚刚讨论起来好像不是一个问题，可是重点是你到底有没有这么多的学生去上这一门课，这是另外一个问题。那很明显就是在安迪老师他开课的最后一年，他被就是要求上学期下学期各开9堂法语课，那很明显就是有些授课人数是不够的。那对，所以这其实在学校的资源分配上，他当然不会愿意去花钱请一个开课不足的老师来授课嘛。对，那这最后也变成安迪被迫离职的一个原因。OK， 好，那他被迫离职，那在离职之前不知道有没有跟学校有进行一些这样的一个申诉也好，或是抗争也好，或是 argue 的过程。那被迫离职事实上可能会涉及到有关于这个法律上面的一些问题，那安迪老师他怎么去回应跟处理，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请洪玉珍来跟我们继续讨论。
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节目的现场，我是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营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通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还有新闻的回顾，带大家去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去关注的议题。我们有 Podcast 频道，也有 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收听收看，也期待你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让我们一起听见微小的声音。今天在节目当中要进行到我们的 Report Story 这个单元，就是请公库的记者来跟大家分享他所做的报道，以及在报道过程当中的一些观察还有心路历程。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公库的记者洪玉珍。洪玉珍你好。管老师好，各位灿烂时光会客室的观众朋友以及听众朋友大家好。谢谢玉珍在上一段节目来跟我们分享了这个安迪老师的这个故事哦。那安迪老师在这个过程当中遇到了一些他觉得是一个很不合理的这一种做法，当然学校有他自己从法规上面的角度来看哦。那不管如何，对安迪老师来讲，他会觉得这样的一个制度或是学校的对他的这种应对的方式会让他觉得有点受伤了。那他当他开始觉得受伤或觉得一些不满的时候，他有没有一些所谓的申诉的这样的一个管道跟机制，会不会做这样一个动作？特别是他是一个外国人，当他遇到一个在他的工作条件上面他认为出了一个问题的时候，他可以怎么办，或者他做了什么呢？安迪老师，我们刚刚讲到说他在收到这个合约变更的时候，他其实就有觉得开始不对劲哦，所以他就有召集其他外籍老师一起来讨论。那因为当时学校是说，如果老师们针对合约有问题的话，可以提出来讨论这样。所以当时安迪老师也觉得，那就没，就是我们就来讨论看看嘛，我们就是。这哪一些规定其实以前有，然后以前是我们的福利，但现在居然把这些福利拿掉这样。对，就包括一些奖金的设置啊这类的。那后来呢，其实学校是完全没有跟他们对话的，就是讨论这个合约是没有空间的，甚至是跟他们说如果你们要签就签，你们不要签就走，类似这样。对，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知道说，初步来看安迪老师跟其他外籍教师要争取他们自己工作权上的保障就已经有点是被阻挠了。那后来呢，因为安迪老师他就是也是持续的，因为包括说他受到法规的限制嘛，那他就是也持续的写信跟学校啊，然后去反映这个问题，可是就也都没有收到任何的回应。对，那所以他就开始寻求校外的资源，包括说像高教工会这一边，然后他也开始去，因为他就开始去细检视他的合约书哦，他会希望说接下来如果我被要求教法语课的话，我的相关权利保障是要一次到位，就是不要说好像少了什么又缺了什么这样子。对，那其实很奇妙的是说他例如说像他的合约身份，他以前叫做约聘雇专任教师。对，那后来呢合约就要改成约聘全职教师这样。那他自己其实安迪老师算是外国人，但他其实知道专任跟兼任的差别，所以他其实以前在做工作的时候他就有觉得说，为什么我是合约上是专任教师，但是我实际上并没有获得像本国籍专任教师这样一个保障哦。他就有开始去 argue 一些事情，所以学校后来就说，那不然我就把你合约改成约聘全职教师，这样可以了吧，就是没有专任这两个字，那你在保障上你也不用跟我再吵太多。我觉得白话文有点是这样。对，所以他最后一年签了这一个所谓约聘全职教师的合约，开始教法语课之后，那其实包括说他也有像因为他那一年对他个人而言算是一个打压的过程哦，那包括说他可能被学校冷处理啊，学校也不想发任何教材给他，然后也不再通知他参与任何会议，他甚至是从别的老师的口中才得知，今天有一场会议，那我是不是应该要参加？我不参加是不是又会怎么样？对，或者是学校的一些行政人员会突然闯进他的课堂，然后开始拍摄他上课的状况，或者是当面就是我不知道有没有在学生面前，但反正就是可能当面斥责他这样。对，所以那一年他其实是过得很高压又很辛苦，所以他后来也向彰化县政府去申诉，然后包括说像
职场霸凌跟歧视的这些申诉，那其实这个最后是不成立的，所以等于也是没有一个解放这样。那后来因为他希望说可以跟学校恢复雇佣关系，所以他也去找法律辅助的一些律师帮忙，然后也做了民事诉讼。但很可惜的是，民事诉讼上是没有办法给予他这样相对的支持，因为民事的认定就是合约就是起于你生效日，然后结束于你截止的时候这样。所以在跟学校的反应，然后也走了法律的诉讼，最后这个安迪老师还是离开了这个学校，然后在民事上面也是一个败诉。那当然从学校的角度来讲，我觉得或许他的理由是很正当，先不管那个过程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或是之前的这个他兼了那么多的课到底是不是一个合理的状态。这当然是一个从我的角度来讲，这个大量的兼课，那如果假设没有一些相对应的这种保障的话，我觉得这个是对老师是一种消耗，也是一个很不公平的这种做法哦。可是如果从法律的角度来讲，学校大可以说那对啊，那我们现在法规已经改了啊，就是本来只能够教自己的本国语啊，你的本国语是法语又不是英语，那所以要求你教法语，然后你不愿意教，或是你在那边有什么意见，所以没有聘，好像从学校角度来讲看起来还是一个蛮正常的哈，所以说或者是一个依照法规去行政的部分。但是即使它是一个很正常或是依照法规去行事的部分，它还反映出了这个外籍教师他在一个台湾的工作上面的一些保障哦。在一般来讲，我们的老师，如果你是一个专任的老师，你当然会有一些相关的法规啊，大学法啊，或者说其他跟公务人员相关的法规会有一些保障哦，就特别是国立大学老师啊。如果是一个兼职的老师，那兼任教师当然会有一些劳基法相关的保障啊等等的哦。那或是一些教师法相关权益的一些保障，我不知道这个以安迪老师的这个案子来说，那他在法律上面的保障是什么？我刚刚谈到的这种不同教师应该有的这个法律保障，也适用于在这个安迪老师这一种外国的这个外语教师的身上吗？就是如果从个案上，就是从实际案例上来看，其实这些外籍教师，我觉得他们有点像是处在一个三不管地带，就是大学法、教师法还有劳基法是都没有办法去保障到他们的。即便说我们可能会觉得，大学法里面，关于教师的聘任啊之类的这些规则，应该要合理的、合法的适用在这些外籍教师身上。可是很显然，因为他们是每一年都会换合约，所以其实他到底能不能被续聘，就取决于他有没有那一张合约为基准。那谁要给你合约是学校，那学校怎么样决定给你合约，当然就是看你的表现跟状况，还有刚讲到，当然我们也不排除说学校是为了符合法规去做这样的调整，可是在这整个制度里，其实我们可以发现，当这个外籍教师他劳动权益受损的时候，他是没有，就是没有办法去做任何的申诉或是为自己争取权利的。这件事我觉得还有一个蛮值得讨论的地方，就是安迪老师在这个遇到这个法律上面问题，就是你是一个说母语是一个法国语的法语的地方，但是你要来教英语，那一开始的时候没有法律其实可以啊，反正是外国人来教。我记得在台湾很多的不管是补习班也好，或者是在这个中学各级学校里面，他来教英语课程，他不一定是这个英语系的国家，不一定是美国人，不一定是英国人，不一定是澳洲人，可能是他其实是其他的这种语言的这种母语的这个国家哦。那这里其实就会出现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如果要去教学，不是应该依照你的能力嘛，依照你的专长，依照你的专业来进行教学嘛？可是一个法语系的国家的人，他可能英语说的比法语好，或是在英国的文学上面，他可能比法国的一些这种文学上面，他可能更强，因为他的专业可能是在这里。这是不是也是一个非常让人家觉得，这个制度上面会有什么问题吗？会为什么是教一个语言的课程，应该是以他的语言教学能力作为一种专业的考量，而不是应该以这种母国的语言作为一个凭据吧？对，我觉得这整个制度上，我们可以说，它算是一个合法但不合理的状况。它不合理的情况就像刚刚管老师讲到的，就是说像安迪老师他本身的专业受训
的历程都是跟英语教育有关，那到底为什么他要被迫去教他母国语言？就像例如说我们台湾人哦，这个例子其实也是高教工会的那个组织部主任林波仪跟我分享的。他说，假设你一个台湾人去日本读日语相关科系好了，然后你后续想要在日本的大学担任一些外语教师，然后你可能想要教日语好了，因为你就是从台湾到日本，你可能都是读日语相关专业，但是日本不会说，因为你是台湾人，所以你只能教中文，就是别的国家也不会这样做啊，而且我们也不会觉得自己到别的国家会受到这样的待遇，懂我意思吗？就是我今天去英国读什么英美文学，我也不会觉得我没有办法在英国工作，应该说我没有办法在英国教这所谓英美文学的专业，因为我就是读这个出身的啊，那我应该在哪里都可以教吧，就是我们的逻辑应该是这样，可是这个法规做了这样的限制，那我们如果回到法规源头，当然你可以应该说可以不排除说这个法规是为了避免一些可能比较没有资格的老师，然后他混入我们的教育现场嘛，就例如说他可能根本不是英语专业，然后他居然就是来补习班啊，或是来我们的一些教育场所里面去教英语，这样可能是为了防止这些人，可是并不是每一个外籍教师都是这样，就是这法规有点是把每一个外籍教师都当坏人来看，所以我设定了一个最低的标准，然后来筛选这一些人。那其实像是教师的聘雇上，一般的大专院校他们就会有所谓的教师的聘雇的一些会议啊，或是委员。那其实包括说你要怎么去任教，你都是可以透过笔试、面试或是一些书面审查，让学校去决定你到底有没有这一个专业能力，这样。对，那很可惜的是这个法规它就是排除了你有没有专业能力这件事情，直接就是一般大学的会所谓的三级三审嘛。对对对。但是这个像这种语言中心或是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他们不需要经过这个所谓三级三审的过程吗？实际上有没有三级三审我不确定，但是其实安迪老师他也是要缴交他比如说过往读的一些学经历啊，然后他就是所做过的一些事情，这些就是书面或者是我相信如果学校要他试教也是 OK 的、啊、就你学校都可以提出这些申请跟要求，因为你本来在聘雇本国老师你就这么做了，你聘雇外国老师你要检测他的专业你也是可以这样做的、啊、对，那可是这个法规等于直接弱化了学校去评估一个老师专业能力的这样一个权限嘛，就是我直接用法规来限制你到底可以教什么。那这其实我觉得另外一个荒谬的是说，如果今天安迪老师他不是在语言中心任职的话，其实他的人生可能会不太一样。就是对，因为这个法规只限制在一些外语中心，就是对。那所以如果今天他去，例如说他去他被英语系聘雇，会不会其实今天他也不用面临这个状况呢？我自己有时候会不禁去想这个问题。在这样的一个报道完之后，你觉得你想要告诉大家社会大众什么样的故事呢？除了这安迪老师的遭遇以及这个法律上面可能有一些非常不合理或者一个不妥的地方之外，你觉得我们的读者读完这个东西他可以收获到什么？我觉得应该是说这个案例它虽然是一个我可以直接说它就是一个蛮小众的一个情况，因为不是每一个外籍人士在台湾都会去语言中心当英语老师。对，那可是我会觉得说安迪老师他本身在这整个争取过程中他是突破他自己语言的限制，然后他很努力的尝试各种管道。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当然以学校立场会觉得这是合法下所产生的一个结果跟状态，可是对于一个你说他来台湾七年，然后前七年都在认真学习中文融入台湾社会，甚至对台湾有所期待，那也看到台湾开始在推广一些双语教育跟政策的人，那我身为如果我是这样一个我看起来好像会被台湾政府需要的人，但我最后居然是好像是免洗筷一样，我合约结束就结束了，然后你要去哪里不干我的事，这种我自己是觉得蛮心酸的，而且我会觉得蛮可惜的，就等于我们极力政府在推动这些政策的时候，到底这些老师他有没有一个确切的法律保障，
他要申诉有没有管道，对，很显然是蛮缺乏的。嗯，那我自己也会希望说，读者在看这一系列报道的时候，可以看到说一个外国人他怎么样去尝试理解台湾的法律，甚至他穷尽各种办法，他只是想要，我觉得，很直白，就是他其实真的只是想要一份工作，然后好好在台湾生活。可是这件事情很显然他是被区隔出来的，即便他是一个拥有永久居留权的人，他还是不被认为是台湾人的身份，这很可惜。在这个过程当中，采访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困难呢？就是我们知道以前之前在讨论韩国的时候，你觉得语言可能是一个困难。那刚才谈到这个安迪老师的中文很好，所以看起来语言不是太大的这个障碍吧？对对对，这次就是语言已经不是障碍，但是我觉得比较困难的是说，一方面是法律的厘清嘛，就是我要去跟例如说劳动部啊，或者是国发会，然后教育部去厘清说这法律的适用性到底是怎么样。然后另外一部分是说，我很担心可能写到最后，其实安迪老师可能不想要这一篇报道见光，这样。对，那就以记者的立场来说，当然你就是功亏一篑嘛，就是你最后什么都没有。可是我觉得这当然就是也是我跟安迪老师要去克服的事情，就是我不能只为了我的工作而去写这一篇报道，因为我的工作会因为这篇报道而结束，就是我追这个案件可能因为我写完了我就结束了，可是这个当事人他是要继续在台湾社会生活的人，他仍然可能会被找出来是谁，或者是他要面对各种压力，所以我自己是觉得在这部分的心理压力跟心理素质的测试是比较大的。OK， 好，今天非常谢谢洪玉珍来跟我们分享，做这样一个报道并不容易，特别是这个很小众的一个议题。当然就法论法好像学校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或者制度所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这互动可能好看起来是还好，但还好是说这个没有什么违法的问题，所以对学校来讲是依法行政。可是在前面我们看到这个外籍教师在这个工作的过程当中有被越来越多要求做很多很多的事情，然后特别是刚刚谈到这些外籍教师他在台湾工作权的保障的这一种现象，这其实会回到一个我们在一开始跟大家谈到，我们要谈所谓的双语教育，那师资是不是够健全，师资的健全与否，师资能够发挥很重要的一个条件就是他的劳动条件是不是有一个很好的保障，而不是像刚刚洪玉珍提到的是一个免洗筷的这种状况。好，今天非常谢谢 Loco 来跟我们进行这种分享，希望下次有机会再跟你讨论一些相关的话题，我们下礼拜再会，拜拜拜拜。